你的血氧浓度低于92%的时候，你的身体已经开始求救咯。睡眠呼吸中止症是一种长期的缺氧状态。想象一下，你的呼吸道就仿佛在吸珍珠奶茶时候的那根吸管，吸得很大力，但是当珍珠吸不上来的时候，整个吸管都塌陷了。可能很多人会有这样子的迷思，这只有打呼的大叔才会吧？其实不然哦，小朋友趴睡、睡眠品质不佳、张口呼吸，我们的扁桃腺肿大、腺样体肿大，都有可能会导致注意力不集中，甚至会有过动、长不高的情况哦。更年期后的女性则要担心会不会有出现无声的睡眠呼吸中止症，不会有打呼的情形，但是却很容易让你早上人神神，记忆力变差。睡眠呼吸中止症这个健康的隐形杀手，其实可以透过早期的诊断有效的治疗。只有顺畅的呼吸，才有健康的人生哦。